大梅，火锅啊，火锅。哎，不对啊，这个戏里没火锅啊。哎呀，老远就闻着火锅香味了。大梅，哎，快让我吃一口。我回来了，回来了。一千两银子挣回来了吧？嗨，别提了，什么一千两银子，我连一文银子都没赚着。不可能吧？那是大户人家，不可能赖账的。是大户人家，你知道我是给谁治病吗？谁啊？何人？何大人啊？何大人。一言难尽，我慢慢跟你说，先让我吃口东西啊。啊，我去给你拿点酒去。哎，对对对，让我喝一口。梁大哥，梁大哥啊！哎呦，小白公公，你怎么来了？太后病了。太后病了啊！赶紧请太医啊！哎呀，皇上说了，太后的病只有您能治。皇上，我看病的时候不能有人在现场。哦，是是是，你还是有这毛病啊？都下去吧，下去吧。这，皇上您也请啊，您。哎，这也是外人吗？不，我是怕我看病的手法和祖传的秘方被人给偷了去。哎，这什么话？这是？反正太后的病要治不好啊，跟你老账新账一块算。哎，皇上您慢走。太后，哎，太后，皇上走了。哎，走了，您怎么来了？哎呀，要不是为了皇上和他的兄弟啊，我哪能长途奔波呀？皇上和他的兄弟啊，八旗条街的那个案子啊，皇上的两个弟弟全都牵扯进去了。皇上要坚持审他的两个弟弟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呢？是啊是啊，这头是皇上，这头呢又是亲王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你说皇上这倔脾气要上来的话，我连商量的人都没有啊，所以我就找你了。啊，这么大的事儿您找我来商量？我呀，哎呦，不行不行，我可没主意，我没主意。哎，太后，您别装晕了。晕了我也没办法呀。哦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回真晕了呀。哎，这山奴才了，这山奴才了，万岁使不得，使不得呀。你可吓死朕了。哎呀，奴才没能为您分忧，反而给皇上添了麻烦，奴才真是该死啊。太后来了。哦，太后一定是为二位王爷的事而来吧。果亲王、和亲王涉案重大，不能饶恕啊。那皇上打算如何处置二位王爷呢？割去亲王爵位，解除一切职务，永远停俸。二位王爷应该感恩戴德呀。太后她不会允许朕这么处置的。太后爱子心切嘛。朕若不处置如何治国呀？朕若处置了又如何尽孝啊？奴才理解。皇上，奴才斗胆请示，能否把这件事交给奴才去办？朕就知道你有主意。为大清皇室分忧，奴才责无旁贷啊。和珅呐，你自己才刚好，怎么就来了呢？太后奉体欠安，奴才怎么能坐得住啊？哎呀，还不是为了皇上，这把我气坏了。皇上执法如山呐，他说他要斩二位王爷。他敢？太后，看起来只有您能够救二位王爷了。我要是能救，
怎么会气倒在这儿呢？太后息怒，太后息怒啊！奴才倒想出一个救人的法子。他都要斩人了，还有什么法子？太后，您想啊，真皇上可以斩，那假皇上可以救啊。假皇上啊，太后可以命假皇上上朝，宣布对二位王爷的惩处。怎么惩处？革去爵位，永廷俸禄。好，只要能保住性命，廷俸怕什么？是啊，那时候生米已经煮成熟饭了，皇上能不给太后面子吗？再者说，停了王爷的俸禄，皇上也有台阶下了，这不是两全其美吗？和珅啊，大清国不能没有你呀！太后过奖了，和珅生是大清的人，死是大清的鬼，就是粉身碎骨，也为了我大清江山。好，你赶快安排假皇上上朝。这哎，躲来躲去还是让我当这个假皇上啊。蜻蜓，怎么了？上了殿，你就是皇上了。上了殿，我坐在龙椅之上，身边就是太后，我又穿着这身龙袍，嘿嘿，有的时候啊，我还真把自个儿当成皇上一样呢。大哥，我要你帮我审一个人。谁得罪你了？说，让我帮你审谁？太后。你这，大哥，太后杀了楚夫人，连皇上都不敢审的。蜻蜓，连皇上都不敢审的事儿，你让我这假皇上这……当着文武百官，皇上跟太后都不敢拒审的。蜻蜓，你听我说，我虽然不喜欢何大人，可是我喜欢你。我求你了，啊，你就放了我，你让我留着这颗脑袋，我吃火锅行吗？大哥，我娘她死得好冤呐！蜻蜓，我要是替你审了太后，我不是比你娘死的还冤呢？放过我吧，蜻蜓。皇上，该上朝了。哦，对，我该上朝了啊！啊，帽子。大哥。啊。这攒多少钱啊？我买了。楚夫人的伞不卖，你出个价吧。楚夫人的伞只剩下一把了，多少钱小店也不卖。皇上，您也来买楚夫人的伞？人面不知何处去，此伞依旧笑春风啊。礼仪大人投河自尽了，尸首刚刚捞上来。你跟我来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，诸位爱卿平身，谢万岁。八旗税案现已查明，果亲王和亲王革去亲王爵位，永远停俸。和珅，你降职三等，罚俸三年，钦此。谢皇上。胡闹啊！你这真是胡闹、啊！快带他下去！皇上冤枉啊！太后，念蜻蜓年幼无知，请您恕罪。让他进来，
民女参见皇上。哎呀，清廷姑娘，你有什么事儿，你到扬州府告去啊。民女所告之人，官府不敢受理。清廷，不要再说了，快下去。你要告谁呀？民女要告当今太后。太后恕罪，她实在是一时糊涂啊。皇上，你审吧。啊，太后，这件事情今天也该了结了，审吧。哎，原告，你说你为何事要告太后啊？为了楚夫人。小白守住小口。这皇上想在这儿看风景吗？桥上的风景属于我们两个人的。朕当年就是在这儿看见楚夫人的，她驾着一叶扁舟就从这桥下经过，朕惊为天人，吩咐地方官一定要把这个女人搞到手。地方官罗织罪名陷害你爹，逼着你娘入宫啊。在途中他得知你爹在充军途中死了，他就疯了。朕怕他疯病多言，泄露真相，就令人将他灭口了。皇上以前不是这么说的。人命关天，朕不能承认。既然李仪已经这样说了，朕也不能不认账。李大人说了，我娘是太后杀的。太后在深宫根本不知道这件事。皇上是在为太后开脱。一人做事一人当。这笔血债，朕今天还给你了。一切恩怨就在这一剑中了断了吧。下手啊！你娘在天之灵看着你呢。你三番五次行刺皇上不成，机会来了为什么还不下手啊？清廷姑娘，你说完了吗？状纸在此，请皇上主持公道。太后，已经审完了。好，皇上，原告审完了，该审被告了。啊，是被告，你有何答辩呢？被告请求传召证人。传召证人？谁是证人？和珅。不，太后，不不不不不啊。和珅，起来说吧。这
太后，这是楚夫人的孩子，他不是已经被灭口了吗？他入宫的时候已经有四个月的身孕了，哀家不忍心。太后，我把他藏入冷宫，皇上没有发觉。这孩子不能留在宫里。太后，把这孩子赐给奴才吧。你要把他带到哪儿去啊？奴才想收养这个孩子，把他当作自己亲生女儿来养育。好，好。倾听，楚夫人这件事，礼仪对不起你，大清皇室对不起你，唯独和珅，他没有对不起你。大梅买菜回来了。哎呀！哎呀！我说大梅呀，你别这么冒冒失失的，行吗？啊！你看看，你看看这个什么呀？不就几个鸡蛋吗？什么呀？这个什么？皇帝十大罪，嘘！你不要命了你？把我也吓坏了呀！你说这，这什么人写的？这太可恶了吗？这他居然敢骂皇上，说皇上十大罪。那阿丽，这张怎么办啊？这烧了，赶紧烧了，别让他瞧见，瞧见他心里不舒服。对，烧了。拦住！快叫何大人，快拦住！哎呦，何大人！哎呀，哎，怎么了？这是何大人？腰扭了，腰扭了！来来来，何大人坐。哎，何大人坐。哎呀，腰扭了哈！来，何大人坐。哦，坐。腰疼吧？何大人，您这腰还疼的真是时候。我这正熬了一锅这个消炎止疼的膏药。哎，大梅啊，来给何大人来一贴。哎。快点啊！啊，来了！快点！朝中还有很多公事要等着本官处理呢。来了！老夫的一身公事啊，全耽误在这老腰上了。来了！还有公事要办呢。何大人，何
上点吧，何大人。跟杀猪似的。没事。倒也特快。爽。爽了吗，何大人？那就别撅着了，动一动吧。不，腰。你动动试试。动动。哎。怎么样？你也就是遇上我了。我告诉你，我这膏药啊，死马都能给他治活喽。你真是，给你个亲你就喘，给你把梯子你就上房。这些郎中就是好说大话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如果你们这些郎中不说大话的话，你们吃什么呀？哎，我说何大人，咱不能过了河就拆桥啊。怪不得这宫中上下有人老这么议论您，说您这个人呐，说什么做人不厚道。这谁说的？谁说的？刘罗锅、刘大人、纪晓岚、纪大人他们说的。那些都是小人。我跟你说句心里话啊，你一定要远小人而近君子。我告诉你，皇上已经让你停朝了，别忘了这茬啊。是何大人，皇上给我停了朝了，反正我这假皇上也不想干了。哎，何大人，您能不能在皇上面前替小人美言几句，让皇上放我回扬州老家得了？我好长时间没有回家了，家里还有一个瞎眼的老母，我现在是归心似箭，思乡心切呀，何大人。郎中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一个人不能够不顾大家，总念小家吗？你说什么你瞎眼的老母，是不是？那么你就是再惦念他，那瞎眼的老母他不还是瞎吗？我说何大人，你这人是不厚道啊。来，起来。你干嘛？起来。你干嘛？把膏药还我。这不行。你刚刚好，你拿着拿膏药来拿捏我。咱不说那么多，来把膏药还我。别，还这是干什么？行了，好。现在这味儿还挺香的。这样，你再给我两贴膏药，我就到皇上那儿说一说啊。但是我就是试一试啊，但是我会尽力而为的啊，就这么着。哎，何大人，您多帮忙啊，过两天我亲自给您送药去啊。那好，那就这么着了啊。哎呀，这玩意儿真好使。何大人，慢走啊。当个隆咚，里个隆个隆，当个隆咚，里个隆个隆，咚里个隆。呸！站直喽，提高警惕！你站直喽，上面的人给我看好了！啊，你站好了！此事关系重大，你二位尽快赶往京城。直接送往军机处，请大人放心，我们这就启程。父亲，王谷已经派人包抄过来了。如此说来，他们一定已封锁城门。我看这信是送不出去了。大人，没有别的出路了，我们只有闯关了。走，他们人多势众，你们不能蛮干的。大人不必多虑，就是死，我们也把他送出去。走。扬州藩子孙家敢在此，谁敢妄动？还不快走！走！驾！见过徐统领。大家都给我听好了，今天晚上
加强戒备，提高警惕，不许放松。站好。那边。快，站那儿，站那儿，快，站那儿。这是哪儿来的？老爷，就贴在咱们官府的墙上边啊。什么？这是有人想害我，这是诚心想害我呀，这个太了得。谁要害我呀？谁要害我呀？谁呀？老爷，就连六衙门贴的也全都是这些东西啊。北车，入宫。老爷，这么晚了，皇上会不会早安歇了？哼，这种文字，拿在手里，就跟怀里揣着一只点燃的爆竹一样，说炸响就炸响。你不知道咱皇上最忌讳这种诋毁的文字了，是不是？这回该有倒霉蛋挨刀了，是不是？老爷又要有大把的进项了。你真是老奴成精，你快成了老爷我肚子里的虫了。驾驾驾驾。何大人怎么样啊？哎呀，香妃刚刚伺候主子躺下，您这时候惊动她怕不是时候吧。哎呀，要是没有惊天动地的事，我怎么敢在这个时候惊扰主子啊。哎啊，这哎，这哎呀，这这怎么好意思嘛。哎，您等着啊。爷，万岁爷，万岁爷，何大人说有要紧的事儿相告。什么事儿啊？能不能让朕睡个安生觉啊？何大人说。说什么别说了，让他到南书房来见朕。这。圣上息怒，圣上息怒啊。朕息得了怒吗？朕继位三十余年，谨记人主之忧之责，事必躬亲，不敢懈怠。三更即起，半夜方眠，精心国政，操劳社稷，百姓安居乐业，市井繁荣，边防坚固，四海臣服，太平盛世已成气象。谁说不是啊，我的主子爷爷。这不就前几天奴才吩咐几个使家给这盛世啊定一个恰如其分的说法，好流传后世啊。奴才当时就想了四个字，乾隆盛世。那些使家们都说好好好，谢题重地，可没怎样就在这个时候出了这个十大罪呀、啊。真是的，还不知道是哪个乱臣贼子、恶毒小人、混账王八蛋，竟如此重伤我们四海拥戴、万民敬仰的圣上，是可忍，孰不可忍？现在有什么线索啊？线索嘛，暂时还没有。不过奴才一定是积极的去办这件案子，尽早把罪犯缉拿归案。你要破不了案，你就不要来见朕，直接去宁古塔耕地去吧。辞职。过来，过来，你。来来来，担子放下。来，走，走走。哎，等等，站住！来，手机去。怎么了？看看，是不是？怎么回事？哎，你，你老实点。站住，别动。过来，过来。哎呦，官爷，哎呦，没犯事啊。哎呦，哎呦，轻点。叫，轻点，官爷。走，快走。
我是扬州来的，是给皇上送信的。哼，我杀的就是你。末将接到江苏省按察使王谷的密函，早已在城门外等候那位信使。是孙家干的信使吗？大人请放心，信使已经被我灭掉，这是从他身上找到的信件。周将军你辛苦了，做得好啊，你先去休息吧，我就不留你了。末将告辞。田地八千顷，银号十处，当铺十处，赤金五万八千两，金客五百八十三万克，地窖藏银一百万两。老爷，这是哪儿来的？这是孙家干准备上奏皇上的奏本呢，被扬州按察使顽骨给截了下来。老爷，这孙家干就让皇上参奏您呐。是啊，他居然有我家产的清单，真是不可思议啊，连我自个儿都不知道我到底有多少家产呢。老爷，那这信是真是假呀？啊，后边还有呢，白狐皮52张，圆狐皮500张，白貂皮50张。这些东西老爷我都知道，这数字如此准确，就好像他来到我家里把我家产清点了一番呢。老爷，咱们一定要想办法对付这孙家干呢。立刻飞鸿传书告诉把孙家干抓起来。这哎，华丽，你这是干嘛呢？这是疯了你！大梅，大梅，你回来正好。那东西呢？那东西呢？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就写皇上那东西。哦，皇上十大罪呀！哎呀，这你那么大声干嘛呀？你不要命了？怎么了？那东西那天咱烧了没有啊？对了，我们那天刚要烧，那何大人不是来了吗？是啊是啊，我也记着没烧，可是你放哪儿了呢？对了，那天我们不是正想烧，何大人就进来了吗？一忙就不知道放哪儿了。哎呀，我到处找，我就记得没烧嘛。你看这那去，你找他干什么呀？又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知道什么呀？我今天进宫去，秦公公跟我说有人把这东西交给皇上了。啊，交给皇上了？是啊，这是有人在害我呀。谁会害你呢？太医院的人。你想啊，太医院的人一直嫉妒我，他们到我这儿来发现了这样东西，就把这东西交给了皇上去陷害我呀。又不是你写的，怕什么呀？嗨，东西虽不是我写的，可是在我们这儿找着的，那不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吗？哎呀，都怪那该死的何大人，早不来晚不来，要不我们早就烧掉了。是啊，这，哎，神仙也救不了我了。哎呦，我都是。咱们忙啊，人家也没闲着，啊。这个孙家干呢，把我和珅的家底儿摸得是一清二楚啊，啊。你们几个也难逃他的法眼呢。这是啊，孙家干呐，一日不除，我们一日不得安宁啊！就是啊，昨天要不是斩了那个信使，不定给大伙儿捅什么娄子呢。不过也不用太担心，现在啊，有根针刺在皇上的心上，嗯。何某追随皇上多年，深知皇上的脾气啊，我就不信
皇上能够忍下这扎心之痛啊。圣上器重那个姓孙的，决心南下呗。这个姓孙的向来十分嚣张，一个文墨小吏竟然直臣混世，依然混到三品了，放出话来大有取代何大人之意呀、啊、看看他把谁放在眼里啊。何大人，现在正是清除姓孙的时候，何大人只要跟圣上讨张圣旨，要大人独立办案，那时候咱们指谁就是谁呀、啊、把那些个调皮捣蛋的不听大人话的，咱们趁此机会全都给他消灭掉。啊、哦、对对对，是气我就喜欢你们一个个肚子里的坏事儿啊。那扬州按察使王谷跟孙家干素来不和，要不然让他出面做这事儿，就是栽赃也要真凭实据呀、啊、哪怕这证据是编的，也要叫他有口难辩才是上策呀、啊、孙家干可是得理不饶人的主啊，不要咱们打不着狐狸沾一身骚啊。好啊，太好了，看来平时我没有白栽培你们呢。啊，你们都有长进的。归了包罪啊，咱们都是自家人啊，都是一根绳上拴着的蚂蚱呀。啊，这啊，说句不怕你们不高兴的话啊，就凭你们这几位的才气这胆识啊，就是皇上啊让你们撒开了血撒开了骂，你们能写得出来吗？所以说句公道话，这个十大罪肯定就是孙家干写的呀，是不是啊？依我看，十大罪状就是孙家干写的。你看，这孙家干就等死吧。这事儿不必伤脑筋，就是孙家干。那好那好啊，咱们议论到此结束，赶快去写折子啊，别等到黄花菜都凉了啊。对，孙家干犯上往皇上身上泼污水，实在是不杀不足以平民愤呐、啊、就是、啊、我要食其肉啊。对，我要也要食其肉。干什么干什么，表忠心呐、啊、谁看呐、啊、现在要紧的是务实，都写折子去。主子，哎呀，大梅，你回来了！哎，怎么样？快说说外边的情况怎么样了？不得了了！小白公公说，皇上看见的传单，头都气昏了。不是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都怪我，都怪我！要是那天一把火烧了，不就什么事儿都没了吗？行了，大梅，怪也没用，啊！现在皇上反正也没有派人来，说不定啊，这张单子别人也捡着过呢。郎中大哥，啊！翠明的阎王说来他就来了。大梅，明年的今日就是我的忌日。阿丽呀，哟，郎中大哥好啊。好什么呀，黑公公，这不就等着你来呢吗？这我，你们俩怎么了？这脸色这么难看呢？黑公公，坐吧。啊，坐。哎，不不不不，不坐，我是来传话的。传话？传什么话？皇上的话。皇上的口谕，命你天亮随文武百官一起上朝见驾。啊？我又不是官儿，我干嘛要随百官见驾呀？对呀、啊，我妈丽她又不是官儿。这我哪知道这个啊？别误了，别误了时辰啊！我先去了啊。阿丽，阿丽，阿丽！大梅，你别哭，皇上是让咱上朝去，这是福是祸还不一定呢。什么福啊？戏文上不是常唱吗？上了朝，皇上大怒一声吼，推出午门就斩首。
退出午门就斩首。你太累。你想要的世界太完美，还有你想要的自己总是太无愧。一转眼你已经这八年岁，对不对？今天的一切是非要答对，还有明天的所有风雨要准备。涉世啊，何时能好好入睡？